是进前查到有一间两个加工厂，甲进口鸡卵甲国产卵揽产哦，产地所标示做台湾。小数早起是强调讲，无共产地鸡卵揽产，所有的产地国家拢必须爱标示。今仔嘛针对7个县市13个进口鸡卵的仓库来展开稽查。针对最近的进口鸡卵风波，新北市卫生局伫咧最近查到2家的加工厂。福祥成卵品公司，甲进口鸡卵甲国产的鸡卵卵做伙了，做做无杀菌的卵汁，验过产地是标示做台湾。同时，这批标示不实的混合汁，伫今年8月一个出货予台北市团膳业者，做做20外间暑期的辅导班的餐点，已经予900多位学生食不倒来，引起部分家长的惊吓。如果说我今天吃外面，那其实外面的便当我们一样都是不放心。如果经主管机关查证那个我们的上游的这些蛋商如果有混用进口蛋标示为国产的话，那一经主管机关查证的话，我们就会全面抵制。对此，卫福部食药署表示，就算是甲无共产地鸡卵卵做伙做做无杀菌的卵汁，也必须要依照成分的原价。甲台湾国家一个一个标示出来，若无将会依照违反食安法处6万到2亿以下罚款。而且为了要确保卵品的流向，农业部甲食药署20也开始联合稽查，针对挑战会伫咧7个县市13个进口鸡卵的冷链程度进行查核。预期品有没有依食安法的规定分区保存，然后标示明确，避免这个有流入食品链的情形，这是第一个查核重点。那查核到今天中午，13个仓储都会查完。食药署强调，农业部专栏进口鸡卵拢会100%直批检视查验，看是毋是符合规定，才会准予输入。另外，伫这礼拜也会启动全台湾50多间卵汁工厂的辅导专案，来确保符合食安法的相关规定。记者综合报道。